杭州的朋友寄过来维修的啊，后尾板是这样的，后边这儿松动了，不能是这问题吧？先上紧再说。仔细看，屏幕左侧有一条竖的白线啊，这应该是屏幕有问题了，也可能是运输过程中造成的。短接正负极，咱们看一下故障啊，它就是有电压输出没电流，开，看有电压16.2伏，电流是0，就是这问题。再自检一下，在家里我就让它自检了，自检提示都正常。你看 K3 继电器正常，一般这种问题 K3 继电器坏得多，咱们就把它拆开看一下吧。在家里我也让它换这个输出线，都换过。假如输出线有问题，内部开路的话也是这个问题啊。这些都排除了不行，然后才寄到我这儿。这个后尾板比较紧凑啊，这后边确实一点空间都没有了。拆出底板，然后通上120伏直流电，短接输出端。开机，这正常呀？那难道是尾板上输出线有问题？这不能啊，这就2根线，不可能啊！再装回去再试试。哎，接上就没有啊！哇塞，神奇啊！后边这样接上，看见没？输出就没有。调到风鸣档，测一下，正极、负极，输出咱们把它调小点，6伏，调成0.5安。好，导线一步一步短路，这样短路，没反应。还是没反应，短接住了啊，还是没输出，装上去又犯毛病了啊，然后再把底板拆出来，再试一下，再次短路，开，哦，这次出毛病了啊，这次犯病了，这次确实没有电流，这是大电容的负极，我黑标笔接这个负极这一角，然后红标笔接大电容的正极6.5伏，对吧？再接输出端这个正极也对，6.5伏，然后再接这个负极，然后负极也是6.5，那说明这个负极和这个应该是通着俩，它不通，看到了吗？不通，还是要怀疑一下继电器啊，把这个散热片拆掉，具体测量一下。这上有绝缘器，打磨笔把这个打磨一下啊，打磨完之后咱们好测量。通电，红标笔接正极，直接测这儿，没有电压。再测这个继电器这边，6.5有的，这边没有。那继电器线圈上有没有电？测一下，11.1伏，线圈上得电了。然后线圈得电，触点不通，但是自检呢都正常。那这样一判断呢，还是这个继电器有问题啊。拆继电器用2把电烙铁啊 ，T80P 和 T100，先上点锡，这样的话好拆。1把电烙铁也行，2把的话这样更稳妥一点，更快。同时加热4个引脚，然后它自动就会脱落。好，掉了，这是要换上去了，给它换一个70安的。假如就用1个电烙铁拆的话，建议用大功率电烙铁啊，150瓦以上更好，不然的话容易把电路板拆坏了。涂抹散热硅脂，装上散热片。下一步把这个屏幕也把它更换一下，虽然现在只是左边一个竖道，怕时间长了之后呢会扩散。我这屏幕有的是啊，直接免费给它更换一个，这都不是问题。现在我的演示也得需要借助这种电子放大镜啊，这样好操作。涂抹锡浆，然后铲形烙铁头，这个铲形烙铁头是宽度是40毫米的，这样刮一下就 OK 了。当然你用普通烙铁头照样也可以啊，我是换这个屏幕换的比较多，所以说用铲形烙铁头的话效率更高一点。好了，一切正常。假如你的2.4英寸这种屏幕坏了啊，就是中兴2400这上用的坏的话，你可以联系我，我可以免费送你个屏幕都没问题啊，我这有。假如你不会换的话，你把你那个寄过来，我免费给你换上，这都没问题。这是都装上去了，带加热管测试一下，23.4安。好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